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们是 Double。今天是3月的第一天，对于我和我的太太来说也格外的重要，因为今天是我们在大阪的新家的验房日。我们是2022年年底买的期房，经过了1年零3个月的苦苦等待，今天终于顺利交屋。就是这一栋。一进公寓，首先要进行各种入住事项的确认，比如垃圾处理和养宠物的细节等等。管理人员还教了我们公寓钥匙的使用方法。接下来就是我们的新房开箱时间。这边就是我们的专用玄关，到走。这边就是我们的鞋柜，空间还挺大的，哇，有2层，给大家左边那层看。小的给你用来放啊。那一进门这边呢，就是我们的次卧，大概5贴左右。次卧平时会作为我的工作间来使用，我们也在这里发现了新家的第一个惊喜，那就是它的窗外可以看到河景。这里将来就是我的跑步专用路线。这边是一个收纳，这个卧室窗很大，光线好好。对啊，以后我要在这个门上挂一个闲人免入的牌子。那我呢？不会看。接下来是主卧，虽然不比次卧大多少，但采光格外的好，而且窗外远远看去就是大阪的商业中心梅田。主卧和次卧中间是一个推拉门的设计，就可能隐私性没有那么强。但是以后万一有小孩的话，可以监督他写作业。这边就是我的大衣柜，哇，传说中的走入式衣柜。只能走一步而已啊。天哪！现在这个卫生间的洗面台大概我们现在的起码1.5倍这么大，给2个人员同时刷牙。店面板颜色的话和高度都是我们自己选的，它有2个高度，一个稍微偏低一点的81，我们选的是86，然后其他部分都是收纳，像这边什么的。我很喜欢这个收纳，就感觉什么东西都能给它丢进去。3面镜后面也有收纳位置，以后这个给你用哦，其他都给我用。看这么多，然后像包括它下面这个小镜子也是给小孩用的，其实就是因为小孩个子不高嘛。当然你也可以选择就是把它用瓷砖之类的贴上，就是 option 之类，但是我们没有选。感觉它这种自带的精装修也效果很好。对，而且它的色调很统一。对。然后像这边就是一个挂平时擦手用的小毛巾的一个位置，然后这个地方的话就是浴室的干燥系统，就比如说有梅雨天的时候就不想在外面晾衣服或者晾不了就摁这个，然后还有桑拿呀好像，然后还有普通的换气啊、暖房之类的，然后包括我们浴室浴槽的形状也是我们自己选，选了一个稍微这样带弧线啊，这样就是防止那个磕碰。对，咱的这个浴缸它是说14、18这个尺寸应该就1.4米，还可以，腿是可以伸直的程度的。哎，可以伸直吗？可以伸直。浴缸的边上也有控制面板，方便你在沐浴时进行各种操作。然后洗衣机上面的位置也有一个收纳，下面是放洗衣机的位置。对，我们新家的收纳空间真的很多，这边也很够，你看，就是可以放当小仓库用的。然后这边好像也是一个收纳，哦，好像不是，它好像是卫生间。我的新家还不是太熟，sorry。然后卫生间的话，它也是自带了一个智能马桶。接下来就是我们最期待的客厅的部分。我们这间房是西南朝向，加上是角屋，所以下午的光线非常充足。这边就是我现在梦寐以求的大厨房，让我进去。我们很喜欢这个开放式厨房，这样在料理的过程中也可以和别人聊天。除了自带的一堆收纳空间以外，还有一个洗碗机，我们终于要过上了有洗碗机的生活了，我再也不用洗碗了，我也太快乐了吧！解放你的手。对，
后它这个也是自带的抽油烟机，包括一个3口的瓦斯台，这个底下还有个可以烤鱼、烤东西的地方。它这个一体化做的确实是蛮好的。对，虽然也说就是羊毛出在羊身上，但是省去了你很多自己去挑啊、自己去选的那些精力。然后这个面板也是我们自己选的，大理石台面，细看还有一点不灵不灵的感觉。哇哦！将来这边就是冰箱，我们已经订了一个大橱柜。对，就是这样的1.6米的一个大橱柜，我现在很期待它进场呀。现在中午12点半左右，我们的客厅是2面采光，因为正好是角屋。这边一个大的主阳台，然后这边还有2个小的小窗户。这边的话就是它的自带的一个24小时换气系统，新风系统。对，它有2个口。目前打算想的就是这边我们放餐桌，然后这边再放一个小柜子，然后客厅的部分的话是考虑在沙发放在这个地方，然后这样子过来看电视。快把我们电视布拿出来，电视尺寸布终于开始用好。你再往后面看看大概。哦，如果放到这儿的话，我觉得65还有点小，然后可能至少得75，对。然后这个电视测量布就没有作用了。对啊，需要的人我们还可以转赠给他们，对吧？最后就到了我们的大阳台。听开发商说的话是，夏天的时候可以看到花朵。以上就是我们新家的开箱。至于家具的选择和氛围感的提升，就要等我们住进去以后慢慢的布置。这些过程我们也会做成影片，大家敬请期待。现在我们已经量好了新家的尺寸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要去大采购，根本就没有默契。